大家好，我是林德燕。现在录影时间是礼拜三下午的3:02。加权指数今天收盘大涨了90点，连涨第五天了。我刚啊，从上个礼拜二台北股市跌100点的时候，当时我就跟大家讲，赶快下去买，紧落买。啊，赶快下去买，很快就会上来了，没什么人相信。结果连涨五天，连刷起五天，400点，想都想不到吧？当时这个样子，后面竟然是连飙五天。当时很多人在看空，那现在事实已经胜于雄辩了，已经起价内来啊。好，今天来到10800点。量也来到1400亿，你看昨天还1000亿而已，昨天还很多人不敢买，啊，今天到了10800点，很多人已经被迫进场了，买还是对的啦，愿意跨出第一步都是好的，啊，总比还一直停留在原地，怀疑东怀疑西来得好很多，啊，愿意跨出第一步都是对的。昨天美国股市的部分也是大涨，涨比我们还大起。这里面尤其是纳斯达克率先创历史新高，道琼也快了哦，道琼也快创历史新高了哦。纳斯达克昨天率先创新高，昨天费城半导体涨最多，哦，可是因为这一波回得比较深一点。昨天美国股市涨最多的美光。昨天美光大涨了6%，那美光涨6%，所以带动整个费城半导体大涨。那今天亚洲股市的部分，台北股市的部分，跟地缘有关的华邦、南亚科、威刚、啊立成、群联啊都上来，啊，所以今天地缘股不错。今天最强其实不是低润，今天最强其实是被动元件。你看2327国巨、2492华新科、对和生堂、智宝啊、凯美等等啊，都这样上去。被动元件今天反而是最强的。这个就对啦，这个就是多头啊，一棒一棒生生不息，每天都有新的族群来做接手，所以指数一直跟大家讲，指数不重要，你一直在意指数又如何？ 对，你如果不是操作台指期，你一直在意指数又如何？反而个股才是重点，大盘的结构很重要，指数有时候只是一个表面性的东西。你看最近几乎不管指数怎么样，上礼拜的原物料、石油，对，这个礼拜昨天的航运股，啊，昨天的游戏软体，今天的被动元件，今天的低润股，一棒一棒打给龙的庆，大家在抢资金，这个就是多头结构嘛，这个就是多头马车嘛，对，所以你不用去在意指数，赶快买就对，啊，紧落买就对啊。好，否则一直固步自封，反而适得其反啊！等到给扣休了。今天亚洲股市也都不错哦。今天亚洲股市当然没有像昨天那么强哦，啊，可是今天香港今天又继续创新高，大陆股市上海0.6%，深圳0.7%，也都还不错。今天是没创涨较强，可是整体来说也是还不错的哈。台北股市目前是在加速追赶，因为之前大多数的国家股市从8月的低点上来，普遍涨幅都要10%，我们才3%而已。我们唯一回到起涨点，然后到封关才涨3%而已，所以开始追是正常的。但五天涨了400点，还是有点多哦。你看今天有些股票。大力光啊，尾盘已经掉下来了。大力光4000块守住之后，
啊，这个上来其实也是有点多了啦，那也其实也没什么啦。所以今天已经有很多涨多的股票有获利了结啊，吐出来的味道，这不差啦。你看昨天最强的长荣，长荣昨天涨停板对不对？昨天外资大买了啊，三大法人昨天大买了20000多张，外资昨天大买了7397张啊。今天长荣出现开高走低啊，今天出现开高走低，好事啊，后代级啊，我们今天趁压回的时候也是下去买，这个就让提供给你捡便宜货的机会嘛。你压回来不买，等到后面又大涨之后怎么办？又去追高啊。长荣今天虽然开高走低啊，目前股价还在低档区，还在低档区，所以这个只怕不压回，压回都是买。一月份美国的航线调涨报价30%，哎 ，K 三本，总共要涨30%。我跟大家讲过，长荣去年的获利至少2.5块起跳了，十年来最好的一年，十年来上好的一档，够给阿伟表现的哦。所以我找的股票都是底部的绩优股，你放心嘛，带走不要紧啊，不用怕，放心的跟着做就好。啊，这是长荣的部分。那散装货人就比较弱一点哦，散装货人指数昨天跌幅还蛮重的，哦，所以今天散装货人普遍表现还不好。对，散装货人的部分，你看像星星啊，这些反正都比较弱，重点还是在长荣跟阳明这两只股票身上。被动元件昨天铝的部分啊，昨天铝大涨2%，美铝大涨2%，所以把整个被动元件全部给炒上来了。8042金山电今天创新高了，虽然说金山电走的比较慢，我看板我们丢啊，我承认没有像2375智宝，对，我看智宝呢，5317啊，像凯美 K 啊呢，哎，凯美这种股票以前是没人玩的，结果股票已经是没人算的啊。业绩烂到不行啊，对，业绩烂到不行的公司啊，2375也是啊，业绩烂到不行啊，但因为业绩差，股价低，筹码比较小，很容易被市场炒作起来。可是怎么上，到时候如果主力跑掉，那跌的也是很快啊。我做的是以稳来做出发，虽然不容易飙，哎，可是稳扎稳打。你看金山电每年都是4块5块4块5块，这个被动元件里面熊问的公司，你看连国巨都没有他稳，有没有？国巨这个地方也是没什么输赢，2492华新科弄得撩急哇，100年到1043年弄得撩急，智宝其实还是最稳的哦，因为智宝他公司刚成立的时候啊，它是台湾的公司跟日本的日立合资的，所以它的技术来源源自于啊日本的日立，所以也技术是雄厚哎，所以获利也是最稳的，股价不会寂寞啦，不可能说这么好的公司啊，股价反而是不会涨不扣令的打击，就开始慢慢加速上去了，今天创新高喽啊，创新高了，铝的报价还会再涨。今天原料股比较弱一点哦，可是原料股不会停的，你放心。8358清居啊，今天是不是也开高了？这随时会冲出去哦，水系也冲出去哦。铜的部分，全世界最大的矿产区智利啊，智利在上礼拜已经讲了，不排除报价会涨到每吨10000美元，目前是7200。而且预告到2020年，全球都会缺货状态。上礼拜五啊，智利也出现了啊一些小罢工的动作。啊，首先进去啊，慢慢上来了，43块给冲出去哦。另外一档2383的台光电，啊，是第二档，两档受惠于铜价上涨的标的，股价都在低档区。啊，这是我说过的，买底部的绩优股，买底部的绩优股。
今天电子股一强之后，很多传产股都受到资金的排挤，连收嘎购买期没有那么强了。可是昨天油价还是继续涨 0.3 美元，现在油价已经站稳60块钱了，所以塑胶股随时说动就会动哦。国桥我们今天趁压回的时候通知低接，差一点点没接到没关系，国桥压回来啊，国桥压回来的话不会再叠加哦，啊，这跟长虹棒的底点，长虹棒的起涨点，1310的台本，这也是随时喷出去的，他打了这么大的底，打了这么大的底，不可能两天三天就结束，啊，既然打了这么大的底，这后面是一个长期的多头，是一个长线的多头，我也给大家看过哦，我上礼拜给大家看过，因为我在谈行情，我会尽量让大家看到一个比较大的格局。那订单摆在供酒讲油的时候，记不记得？好，把这个图要叫出来给大家看。这是国际油价的月线图，你看每年固定从12月到2月份，每年12月份到2月份，我用绿笔画出来的地方，是不是都是涨势？每年在这个时候，一定都是涨势。每年10月份到2月份，一定都是涨势，今年也不例外。今年已经起到这样，因为12月以后，北半球啊，大多数国家都会下雪，所以需要用燃料油来取暖，所以无形之间也带动的油价的上涨。所以塑化股在第四季会被油料给带上来。你看国桥，这是国桥的月线啊，这里面有大概十几年，每年都从11月份开始，11月都开始涨一波，每年11月开始都会大涨一波啊，这是12月3号，这是11月才一个啊，每年11月以后国桥都会大涨一波，今年也不例外啊，今年大家也看到啦，对，今年大家也看到啦，11月以后是不是飙了一波啊，这多开心年啊，因为今年国桥的获利光是前三季就已经2.4块了，全年至少3.5块，3.2块，创下十年来最好，那创下十年来最好，本比才10倍还不到，对不对啊，这也够 keep， 所以一样是 SM 的台本五个月大底刚打完而已，很多种底部刚要出发的，你多锁定这些股票能够让你更安全更安心，后面能够赚更多啊，原料股的部分特别注意。兼职类股啊，也是休息了一天，因为电子股太强了哦，会把钱吸走，所以兼职类股也是小回档，没差啦，这个有下来也是给大家机会。永丰余今天跌了1毛钱，你看外资连买4天，一直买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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这四天买5000几张，这四天买5000几张啊，今天卖下而已，后来都是好机会的，这个行情就是多头马车，大家轮流动，那你不是看人家涨去追，而是拉回来买，轮到他他又冲出去，所以低阶等攻击啊，而不是一直在追高，你看你一直在追高，一追高买进去掉下来套在上面，你沉不住气一砍掉它要上去，这样完全就颠倒了齁，那个转转弄不丢去啊。纸浆价格今年度也会创新高，永丰余每股净值19块，对，永丰余每股的净值高达19.2块，对，现在股价才13块而已，去年的获利是5年来最好啊，是五年来最好啊，所以很多这种底部的股票一档一档跟着林德燕来做，你看5649汉语博德，对，还有细的 Parky 啊，6678台表科哦，啊，你们细的离趴，我们36块钱出一半掉，卖得很漂亮啊。2999滔地啊，今天滔地涨了1块钱，滔地涨了1.5块，涨一整波上也30几%了。我喜欢做底部的股票就是这样，风险不大。没什么风险，涨起来就是一大波一大波一大波啊，哦，很好玩。
2404的汉唐，好，这是随时会喷出去的股票，今年至少 EPS 8块钱起跳的公司，也是当底部的个股。每天强暴初级我都会推荐好的标的，让大家能够在短线两三天之内赶快赚到钱，建立你的信心。有时候信心的建立啊，是需要用获利来做累积的。你要探及探及一直探及，你的信心自然就越来越高。那如果一直赔钱一直赔钱啊，自然而然你的信心就一直备受打击。你看昨天的长荣、维新，哎，维新今天又大涨啊。昨天维新涨 4%， 今天维新涨更多，喷出啊，不输长荣，不输长荣，六倍哦。我不会告诉他啊，如果没有买的话，那一点意义都没有，你说是不是？所以一档一档股票一直在冲出去，赚钱机会很多，你还在等什么呢？过蛋了行情都行完了，还有一个半月，过半个，你要拼红包，还有机会，赶快出发才是重点。我们的目标拼50%的红包，我们一直在努力前进，我们一直在加油。我相信你每天看我节目，只要有跟着做，你就赚钱。我带不会，你都有探钱，啊，你还一点不会，我嘛不会多啊，对不对？我带着你做，我把我们操作的方式、操作的股票都公开跟大家谈。我不是讲一些天马行空的，我讲的都是我们会员操作的东西，就是让你检验嘛。我相信你看我节目跟着做的都会赚钱，啊，认为我节目不错的，按个赞加个油。有时候你一个赞，对我们做节目的人来说是一个很大的鼓励，哦，让你代表着我做节目，哎，大家有感受，大家有感觉，对你有帮助，啊，不然节目在做，我也不知道你们听得懂听不懂，我也不知道对你们有没有带动一些怎么样的效果，我们在，啊，所以感觉会很冰冷，所以你一个赞，对我们来说是一个很大的鼓舞，我会准备更多的东西，50%的红包，现在要抢。来得及哦，还有一个半月来得及哦。你要再提没信心，没关系，让林天天带着你做。一天才一个便当钱而已嘛，对不对？你看最连刷我刚去4-8店，随便一只股票跟着买上来，都赚10%，会费早就回来了，啊，所以赶快跨出你的第一步。我们现在全力在抢50%的红包，我会帮你，你放心。好，我会帮你，你放心。我们的服务专线02-2392-3988，02-2392-3988，按个赞，我们明天见。本公司以往之绩效不保证未来获利，且与所推荐分析之个别有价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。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，投资人应独立判断、审慎评估，并自负投资风险。